今日我哋就讲下泰国偏远地区未有宗教之前嘅信仰究竟系咩嚟嘅呢？亚拜人，远古嘅一个嘅灵魂，佢会世世代代咁样守护住佢嘅子孙。喺每一代入面，佢都会拣选一位成为佢嘅真身，去帮助佢其他嘅子孙解决生活或者其他一切嘅问题。佢点样去拣选呢一位佢嘅承继人，或者可以讲话一个灵媒呢？佢会拣系佢有血缘关系嘅，一定要系女性。咁如果俾佢拣到，但系唔自愿做嘅话咧，佢就会用各种方法去逼佢，令到佢病啦、运气差啦，甚至会有杀身之祸。而令到呢一位嘅下一代，佢系甘愿情愿咁样去做佢嘅真身，去做呢一个嘅灵媒，去服务呢一条村嘅人。但系冇人知道佢嘅来历，或者几时开始就保护佢哋。究竟佢之前系人，定系神，定系灵魂，都冇人知道。呢个信仰是几时开始都没人可以考察到。如果想跟亚巴人沟通的话，就要透过他揀选的真身，或者我们说的灵媒。每一年呢，去到有一天，他们都会一起去拜祭这一位亚巴人。当他们拜祭的时候，他们也都会问这一位的灵媒，究竟他们今年会怎样，或者会问有什么他们需要注意的。假如亚巴人告诉他今年会发生一些不好的事，他们就会做好心理准备和防御，等到这件事真的发生的时候不会去到太差。各处乡村都有一个相同的拜祭或者相信的神灵，大家都是大同小异，差不多，只是名称不同。兰纳传统信仰就叫做皮布亚，类似我们中国的祖先。其实除了兰纳之外，很多不同的地区山区的人呢，他们都是相信类似的东西。任何宗教之前，他们的泰国人已经是相信呢一定会有鬼神的存在，拜祭一些死了去的人，或者他们认为可以保护到自己的一些的鬼魂灵体。先人离世了之后，他们都仍然会关心他们的后代，这些先人的灵魂就会在他们的附近出现，去时时刻刻地保护着他们，慢慢就形成他们会有供奉请灵体的仪式。这一类的信仰是同一个家族的，保护这个家族的后人。他们需要在这个家族里面选一位做灵媒，去跟这个祖先沟通。在每年的七月至九月期间，子孙发生了一些困难或者问题的时候，一起去拜祭，然后找这个灵魂拣选的灵媒去问怎样可以解决这些的问题，预知未来一年有些什么事会发生。如果他们病到医极都医不好的话，他也都会去拜祭这些的先人和灵魂，去帮他们医治他们身上的患疾。那他们拣选的灵媒，他们的工作是做些什么的呢？他们呢就负责这些的仪式啦，然后呢每日去供奉这个的灵体啦，还有在自己的房里面放神牌去拜祭，接收他的指引。当这个灵媒年老去世之后呢，那皮布亚他就会找下一个的接班人，亦都是在他族里面或者他同一个姓氏里面一个的女仔，通常呢就会找呢那个屋企的大女啦。如果这个大女过了身，就会是二女啦，跟住呢就如此类推。但如果这个屋企是母女的话呢，
咁佢就會揾一個有血緣關係嘅大女，就繼續去做呢一個嘅靈媒啦。咁佢哋咧都要守一啲嘅戒條，一唔可以俾異性摸到隻手啦，無論係有心定係冇心，日光定係夜晚。二夜晚嘅時候唔可以梳頭同埋照鏡。三唔可以俾一啲唔係自己家族嘅男性去入去呢一個嘅女仔嘅房間入面。四假如結咗婚跟住離婚之後，係唔可以再復合。五唔可以同族內嘅人嗌交或者不和。六唔可以有婚前性行為。如果犯咗以上六個戒條嘅話，就一定要喺鄙霸人前面嗰度道歉，跟住請求佢嘅原諒。唔做嘅話，佢就會攞你命。